对于那些仍然对糖尿病患者是否能吃鸡蛋有疑虑的人，最新的研究发表在《营养素》杂志上，表明适量摄入鸡蛋对于糖尿病患者是安全的，并且能够带来血糖的降低。这项有2349名参与者的研究结果表明，每周摄入大于等于5个鸡蛋，患2型糖尿病和高血压的风险分别显著降低28%和32%。首先，让我们了解一下鸡蛋的营养价值。鸡蛋富含高质量的蛋白质、维生素和矿物质，蛋黄中还含有丰富的营养物质，如维生素 D、维生素 B12 和卵磷脂。但是有些人担心蛋黄中的胆固醇对健康的影响。事实上，人体中的胆固醇主要由肝脏合成，并不完全来自饮食中的胆固醇。鸡蛋蛋黄中的胆固醇对血液的胆固醇水平影响较小。实际上，最新研究发现，适量摄入鸡蛋并不会增加冠心病和脑中风等疾病的风险，所以不敢吃蛋黄的担忧是一个误解。那么，为什么糖尿病患者可以吃鸡蛋呢？鸡蛋又为什么能降血糖呢？鸡蛋降血糖的主要原因是其富含的蛋白质和低碳水化合物含量，能提高人体代谢糖的能力，降低糖尿病等慢性疾病的发病率。这是因为鸡蛋是一种优质的蛋白来源，其中含有丰富的氨基酸，蛋白质的消化过程相对较慢，可以延缓食物在胃中的排空时间，从而减缓碳水化合物的吸收速度，这有助于防止血糖迅速升高，并提供持久的能量。相比于许多主食和高糖食物，鸡蛋的碳水化合物含量相对较低，这意味着鸡蛋对血糖的影响较小。通过选择低碳水化合物的食物，可以帮助控制血糖水平。此外，鸡蛋中的脂肪主要是不饱和脂肪酸，对心血管健康有益。适量食用鸡蛋作为糖尿病饮食的一部分，可以提供丰富的营养，稳定血糖，并有助于维持良好的血糖控制。那么，糖尿病患者应该如何吃鸡蛋？对于糖尿病患者来说，适量的鸡蛋摄入是安全且有益的。根据研究发现，每天摄入1到2个鸡蛋，对于大多数糖尿病患者是合理的。当然，具体的摄入量还应根据个体的情况和医生的建议而定。为了更好地享受鸡蛋的好处，并控制血糖，以下是一些建议。首先，选择健康的烹饪方式，如水煮、蒸煮或少油煎煮，避免使用过多油脂，以减少热量和脂肪摄入。其次，搭配鸡蛋与其他营养丰富的食物，例如蔬菜、全谷物和低脂乳制品，以获得更均衡的营养摄入。同时，注意饮食的多样性和适量控制总热量的摄入，避免过多摄入其他高糖、高脂食物。最后，与医生或营养师合作制定个性化的饮食计划，根据个人的糖尿病管理需求进行调整。对于那些仍然对糖尿病患者是否能吃鸡蛋有疑虑的人，最新的研究发表在《营养素》杂志上，表明适量摄入鸡蛋对于糖尿病患者是安全的，并且能够带来血糖的降低。所以，让我们消除对鸡蛋的误解，糖尿病患者可以安心享用适量的鸡蛋，从中获得丰富的营养，并维持良好的血糖控制。希望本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。如果您希望随时获取我们的最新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打开通知铃铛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任何一个视频。